台湾省是我国第一大岛，也是我国拥有机场数量最多的省份。那么台湾省为什么要修建这么多的机场？就是为了能够在战争时期掌控制空权。因此台湾省不仅有地面空军基地，甚至在地下都修建了空军基地。今天西瓜就来带大家看看台湾省的地下空军基地。我们一般说的台湾省地下空军基地，指的是位于台湾省花莲地区最大的防空洞以及嘉山基地。而台湾省对这个基地的保护措施做得相当不错，不仅长期处于保密状态，而且在任何地方都找不到卫星地图，甚至连一张近景照片都很难找到。那么这么神秘的基地是什么时候建造的？这就要说起台湾省上世纪提出的战机钻地计划。在上世纪70年代，美国为了拉拢中国，宣布和台湾省断交，这让台湾省有了危机意识，最后想出了一个办法，那就是将先进战机藏于山洞之中，以此来保证未来遭受到了攻击后，台湾省可以在第一轮攻击中保留作战实力，从而掌控台海制空权。这也是因为台湾省是一个岛，想要进攻它就必须动用海军和空军，只要掌控制空权，台湾省就可以对付四面八方的敌人，不怕任何危险。该工程于1984年开始动工，在1992年正式完成，取名为嘉山基地，总共耗费了台湾省400多亿新台币，挖出了数十个大小不同的山洞，可停放250架战机，并且有一条2500米的跑道与花莲空军机场连接，保证飞机能够从地下直接飞出，应对来犯之敌。除此之外，台湾省还在机库周围修建的弹药库、油料库、通讯系统、指挥系统、小型医院，以保证在特殊时期此地能够独立运营。而为了解决导弹的威胁，此地周围也修建了导弹基地，可以很好地解决进攻此地的敌人的战斗机和导弹。可能台湾省感觉一个地下空军基地还不够，在上世纪90年代，他们又在台东县境内修建了第二个地下机库，命名为制航基地。这两座空军基地从最初的保留台湾省空军实力为目标，开始向多功能地下空军基地发展，也是台湾省最重要的军事基地。现在西瓜来带你看看这两座基地的战斗力究竟如何。首先，这里可以作为台湾省所有战机的迫降基地，即使驻地机场被摧毁，两座基地都位于悬崖下方，中央山脉内部。要想攻击这两座基地，导弹就必须要飞越中央山脉，然后再陡降攻击。目前没有一个弹道导弹可以做到。其次，周围拥有9处对空导弹阵地，形成了25平方公里内的对空火力网，避免遭遇打击。除了退可守之外，两座基地也担任着进可攻的任务。嘉山基地与花莲港海军基地相呼应，制航基地与高雄左营、屏东军港相呼应，可以随时支援，包括澎湖列岛和金门在内的台湾省各处重要城市。再配合上台湾省在附近建造的多个大型储油库，这里呢形成了台湾省东部的防御一条线。这时候可能有人会问，万一那一条2500米跑道被击毁怎么办？确实，一旦飞机没有了跑道，就像老虎没有了牙齿，凶猛不起来了。为此，台湾省准备了一条备用跑道，那就是苏花高速，北起北宜高速苏澳段，往南呢穿越中央山脉，途经嘉山基地东侧，86.5公里，却有11座隧道和20座桥梁。为了修建这条高速啊，台湾省准备了926亿新台币的高额预算，但好处是显而易见的。该公路靠近嘉山基地的10公里路段呢，没有中央隔离带，整个路面宽度有6个车道，灌溉厚度相当于中型机场跑道。路边呢还安装了标航灯等灯光导引设施，就是为了给战机做备用跑道。听上去台湾省这两个军事基地完美无缺，似乎没有什么弱点，但是我们依然有能力在20分钟之内摧毁它们，让两座空军基地在第一轮攻击中就瘫痪掉。首先就是轰炸跑道和高速公路，让战机错失第一波进攻机会，然后迅速抢占制海权和制空权，从台湾省东部海域发动进攻，可以避免导弹死角，并可以在短时间内摧毁这两座基地，让台湾省30-40年的投入灰飞烟灭。不过未来这里作为中国空军防御体系的一部分，那就有着重大的意义，我们可以更快地前往太平洋及台湾省周围岛屿。其实这里将作为保卫中国内陆的第一道防线，给进攻我们的敌人第一次打击，使得我们作战半径进一步扩大。那么各位看官，你认为台湾省的这两个军事基地有作用吗？还有什么改善空间？